2020中国好声音上周抢位大战来势汹汹。截至目前，李荣浩战队友程心、程默涵、赵子华、马欣怡、严文君5位学员；李宇春战队友龙女和飞象组合潘虹、钛金芝芝、马路、钱江涛5组学员。而经过全新升级抢位战的洗礼，谢霆锋战队更新为贾一腾、木苏、匹诺曹人声乐团、付新瑶、齐心5组学员；李健战队则更新为宋雨宁、马迪娜都曼、苏伟、高瑞、单依纯5位学员。4大战队均已满员。这就意味着，接下来出场的每一位学员都将面临导师转身和抢位大战的双重压力，而导师们的每次转身都要做出一个调整战队阵容的残酷决定。今晚第1位出场的是来自四川成都的李佳恩。紧张，他还是紧张，肯定会紧张，还是紧张的。很遗憾今天没有导师为你转身，但是感谢你带给我们这么一个唯美大气的这样的一种氛围，谢谢你。谢谢老师。第2位出场的是来自上海的英语老师钱明阳。你是从不停顿的一个瞬间，世界再大也只要求一点，我再好不过你一个指尖，你爱再浓烈也是条抛物线，你再接近只不过辜负我的感觉，我早已习惯你的名牌香水味，你的诺言廉价的飘荡在我耳边，我早已习惯你的迷人香水味，只是歉意随着慢慢散去，渐渐消失不见。这歌好难哦，唱到最后段就累了。他觉得会好，我觉得。我其实挺纠结的，我说实话，我非常纠结。我是觉得他一开口那个声音其实是非常有自己的辨识度的，就是他是有他自己声音特点的。是的。不是因为我会考虑的是我的战队已经选满了嘛，那我会考虑说，他会有一个，你明白吗？我跟你一样的。每一个导师不仅仅只是说觉得好就要转，还有考虑到自己整个战队的一个布局啦，可能会考虑这个比较长远一点点。第3位出场的是来自山西运城的张艺文。一个人走在路上，不知道是第几晚上，也没有人来人往，也没有城市交响。入夜后的台北很漂亮，但怎么却感觉很悲伤。
不想做太阳，我不想再逞强，我只想做你心里的灯光，在你快离开的时候把开关按下。你不必再流浪，你不必再心慌，不必再去想，不必再去扛，在你快离开的时候把开关按下。我不会再假装，我不会再说谎，我只想陪你一起到远方。如果说时光真的能够回放，如果说时光真的能够回放，如果说时光真的能够回放，如果说时光真的能够回放。太紧张了。就会感觉唱的他有点上气不接下气的。我提一点个人小建议啊，在演唱的时候，气声稍微有点多。第二个要控制自己的音量，这是需要再注意的地方。其他都是非常美好的啊。好，谢谢老师。满员之后再转身的话，无疑是提高了标准。你的标准要跟已知的在座的学员相提并论。今年的赛制的框架是非常好的，我觉得这样更万里挑一。不过这样就对比较60-70分的选手就更苛刻一点，就是他们不会有机会。谢谢这位学员，不好意思，没有导师为你转身。谢谢，继续加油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很遗憾，没有导师转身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你其实音色蛮好听的，就我可能有点紧张，所以非常的抱歉。谢谢。哎呦，我紧张了 ，OK， 我都紧张，所以我们很难，整个气氛都蛮压抑跟紧张的，因为有很多歌手，然后都是，最后没有老师转身，所以压力就很大，就觉得说哇，老师们的要求是真的很严格。导师转身都很谨慎。这首歌我非常喜欢的，对，只是确实会某些程度跟我们战队之间的学员会有一些重复。因为我知道今年是这个赛事，我觉得战队就是成立了之后，就成立了，就不想让它有太多的风波，除非是说真的来了150分的，就超越了满分再50分，就那种我要是不转，我觉得我这辈子白活了那种。我就必须会转。重压之下无惧色，方能成就好声音。赛制规定，只有坐上战队席位后，再赢得一次奖位战，才能成为该导师战队的准学员。此刻，全体好声音们正屏气凝神，时刻准备迎接对战的到来。郎酒庄园提醒您，下节更精彩。郎酒庄园，白酒爱好者的向往之地。